大家好，我是嘉义。那我在左营店豆花阿姨这边，然后遇到 Sandra 姐，然后来访问一下 Sandra 姐造能量的有什么感受？哦，我的故事很长。我一开始呢，他叫我来体验，然后呢我就体验完，还不错，因为我那时候确诊完嘛，然后我就咳嗽咳得很厉害，然后中医师说我好虚好虚，好像就是整个灵体被抽掉一样，就是完全没有力气。然后后来我照了第一天，我就咳得更厉害。可是，对不起，可是呢，其实呢，我觉得这个排毒排那么多汗绝对不会有问题，所以我很有信心的，我就排了第二天。第二天以后就好很多了，就是咳嗽就好很多。那到第三天几乎就好了，几乎就不咳了。你原本是新冠完咳嗽，对，新冠已经咳多久了？没有，就是那时候大概就新冠好出来，大概第10天吧。哦，你已经咳10天了。对，他就叫我体验。照2-3天就几乎全好了。对，照3次，就是连续照3次，就好了。还有别的地方吗？有，其实那就是整个很虚啊。然后那时候我新冠的时候，我大出血，因为我刚好生理期啊。对，就是很严重。然后后来我不知道这个要每天排，每天去照。对，这个小姐很忙，她没有空跟我讲。然后后来呢，我就隔了1-2个礼拜啊，我们再去照一次。然后到11月的时候，我公公跟我婆婆从美国回来，对，然后我就专心陪他们3个月，对，就都没有来照，都没有。但是我这期间因为新冠的问题，我觉得我的鼻子过敏很严重。对，就是我每天呢，就是要睡之前就是鼻塞、流鼻水、鼻涕，然后整个流下，我觉得好痛苦哦。然后半夜就是大概4-5点的时候，我也会被吵醒，被鼻子过敏吵醒。对。然后后来到就是他们回去以后，我就开始想说啊，我要来照一下这样子。我一样是以为是1个礼拜照1次，或者是2个礼拜之类的。没关系，反正你直接分享改善怎么样？然后改善很好，我就是去上完课以后，我发现这东西很好，我就开始决定要连续排10天。对。然后我第1天的时候呢，我全身过敏的很严重，因为我有一种疾病，就是我从小到大遇到太阳就是热、流汗、闷热，我就会起疹子。然后小时候同学笑我是不是被种草莓？对。然后就是那种问题一直有啦，就是从来没有断过。然后后来呢？排第1天的时候很严重，就是一直都是这样。以前就是久一次也是这样子，就是很严重。第2天少掉快1半，第3天生理期来，好像又回来一点了。对。然后第4天又回来，就是又少一点。然后第5天不见了，真的，你看我的那个照片，真的就是不见。然后还有我便秘的问题，就确诊完这些症状都有，就是我觉得便秘让我很痛苦。但是我只要有照，我知道有照我就会上厕所。但是我第3天我这样连续照，第3天我大很多，就是好像把宿便都排出来，然后我的脚也会流汗，我觉得现在好像也比较不会流了，就是好像脚比较不会那个流脚汗这样子。然后还有肠胃也比较不会那么胀气啊，感觉好舒服很多。对，然后还有什么？还有，我刚刚要讲到什么？就胀气。还有我很多毛病鼻子过敏，鼻子过敏，通了。这个第1天就通了，第1天就是觉得很好，第2天也很好，但是我第3天可能是我生理期来，我又有了。第3天、第4天，第5天也好一点点，就是可能要一段时间吧，我这才第5天，不好意思。所以才照5天就改善那么多了。我再告诉你们，好。所以照5天，皮肤就改善，胀气也改善，便秘也改善，咳嗽也改善。对。这样子。哇，这么厉害！真的还蛮棒的。什么时候要带一床回家？快了吧？快了，好。真的很棒。谢谢 Sandra 姐的分享。大家来体验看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